听说最近是在兴起这股声浪啊，就是对公婆啊不一定要百依百顺啊，如果你尽早黑化的话，做自己这样子反而会轻松自在啊。那么有一位女网友啊，她发文抱怨，她说婆婆不仅丝毫不尊重他们夫妻俩的隐私，甚至还反过来向她说教啊，指责她的不是。然后这个媳妇呢就蛮生气的哈，她就在靠北婆婆 2.0 发文哈。那我们先请文婉告诉大家，她发文的内容是什么？好，这个女网友呢，其实她有提到，就是她跟她先生啊同住哈，然后呢同住的过程当中呢，因为两个都很工作都很忙碌，对，所以但是呢，他们不管怎么样，就是会利用假日休假的时间，大家分工合作，跟先生就会把家庭打扫得很干净。好，有一个大话重点，他是一个非常洁癖很严重的人，所以他东西用过了之后一定要物归原处，不然他也鬼心孤真假弄安尼吼，改优改优啦，就浑身不对劲哈。那其实这样子也方便呢，下一个使用的人找得到哈。这个就是个人的生活习惯。好了，可是问题来了，精彩的来了，她的婆婆就不是这样的人哈，也打给呢，常常呢利用，可能应该是说哈，不请自来啦。那我打算要去拜访人家，总是要提前啊告知一声。可她婆婆没有，就是会呢呼朋引伴，这个朋跟伴就也大哥细哥啊，好，然后呢一起呢把就是变成自己的家一样，来去自如。然后让他最受不了的是，有时候人来了总会吃吃喝喝嘛，然后玩玩嘛，所以呢每次呢人去楼空的时候，就是一桌子的杯盘狼藉，然后规间厝跟他离蒙景啊嘞，以后快崩溃。他就是他的婆婆大姑小姑就理所当然的把他比餐厅还餐厅就对了啦。好，拍拍屁股走人之后，他就要花很多的心思，包括跟他先生就要把这所有的这个状况恢复原状。他说这样还不打紧。其实后来我看后面，我觉得，好，我要是我啦，我前面我可能还可以隐忍一下，因为大哥啊、细哥啊，我们就算了。可是后面我真的也不能忍，是他们不在家的时候啊。刚才讲说他们不请自来，对，现在是他们不在家的时候，拍谁婆婆一样可以进到她的屋子里面，而且呢，刚刚讲说大哥、细哥嘛，可能亲朋好友，他不知道要带谁来，反正就把他们家活生生的当成了饭店，因为因某爹嘛，留下来过夜，然后过夜呢，无打紧，他回来之后看了傻掉，包括他跟他先生可能很私密，他们用的毛巾、浴巾全部被用了，那这个其实真的已经是底线了，我觉得这个一定不发难都很难，结果他一发难的时候呢。好了，他就当着先生还有婆婆面前，就跟他讲说，他觉得这个真的是个人的第一个卫生的问题，那这个也是尊重的问题哈。那反正呢，就做了这样的沟通，就婆婆呢，居然呢就呢非常慎重其事的改机会边啊，改小以大意，就说哈，你真的够心爱改啊，因为你今晚不是一个人啊，你已经嫁来我们家了，你有老公，你是泼出来的水，有婆婆，你等你已经泼出去的水了哈。然后你有婆婆，有婆婆，有老公，然后呢有大姑有小姑，你不是一个人，他一直强调，而且未来你的身份变了，嘿，你有小孩，你这么爱干净哦，这没事哦，意思说你太爱干净了，所以这个习惯要改。天哪，他突然觉得说我爱干净有错吗？哈，那所以呢，他呢其实就剖了这样子的一个他的遭遇啦。然后呢，来问问大家他该怎么办？是啊，对，这个网友很有意思。网友啊，普遍第一时间的问题就是处是像诶，对，哦，处那是少年诶，婆婆安尼就结婚。啊，处那是婆婆，有阵要婆婆会这么觉得，说啊，这关刀啊，啊，外处啊，请教一下 Bibi， 你怎么看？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如果我是这个媳妇的话，早就把婆婆的钥匙都回收，然后不然就是换锁，就换锁啊，换锁啊，不让婆婆进，因为有些时候太直接了，没有，有些时候来，怕没亏，因为已经跟婆婆讲过，因为有些时候我觉得长辈会有个状态，就是他会觉得说，今天你嫁来我们家，你的东西就是我的东西，他不会觉得说你的东西还是你的东西。对，那如果说可能我已经跟他讲，他还反过来觉得说要我是因为我太爱干净所造成的，不应该这么做的话，我就会觉得那根本就是一个沟通不良状态。对，那我可能就是会
跟婆婆讲说，那可能以后就是她没有办法，不能再这样随意进来我们家，必须要把钥匙交出来，不然不能随意进我们家，把钥匙交出来。对，不能随意啊！你看起来就派人吗？你看起来温顺温顺啊？没有，因为这个真的是踩到底，因为我觉得这是很不被尊重的一件事。像我跟我先，我们是没有跟公婆住，可是我先如果要带公婆到我们家，或者是他的家人，他都会先跟我讲，然后让我有心理准备，因为我总是要把家里要打理一下嘛。对啊，你不能说婆婆有时候进去，然后就发现说啊，怎么样？然后他一定会想说，媳妇到底在家都在干嘛？嗯，这东西怎么没收？那东西怎么？他会有很多这样的 OS， 那就会影响到婆媳的关系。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彼此。所以你会直接讲的。跟婆婆讲，我会直接跟婆婆讲，钥匙交出来。我会应该说，我会先请我先去跟婆婆讲，就是说她能不能把钥匙交出来？就是以后应该是说，她如果不能做到不随，就是随意的进来我们家这件事情，那她就要把钥匙交出来。不能做到，不能，她要进去之前要先跟我讲嘛，她先让我知道说我今天会来你们家或什么，先让我有心理准备，我把东西都弄好，对不对？不能看的东西把它收好。OK， 对啊。那如果婆婆。就是在你还没有把钥匙交出来之前，他带了客人来，对，亲戚来，然后用了你的毛巾的话，你会怎样？用了我毛巾，就是我一定会全部丢掉嘛，然后再就是去换锁，就是还是要把这换锁，把门锁换掉，为了我们长远的婆媳关系，我觉得这个是可以让他理解，但是哎呀，毛巾。你说多少钱？一遍而已，你都给把丢掉。不行，不然就偷贼。我洗好之后，全部送到婆婆家，给婆婆用。然后因为她这个状态，其实我也想到给婆婆用啊，她觉得她可以接受，那全部都给你用。对，因为我浴巾也只不过擦擦客人的身体，对，擦擦的脚，好可怕，擦了嘎子窝。我一定卡嘛嘞，擦擦擦嘞，哪去卡了？啊 ，Kevin 个露露的，Kevin 露的，佮佮你擦等于 Kevin 是无可能吧？你哪会知？我宁愿露一露，甚物马桶，你哪会知？其实这真的就是隐私权的问题。对，好，婆婆隐私吧，本来大家都不太能接受，更何况佮佮带亲家来。因为这个时候的公婆常常是要展现说，你看，我做个在气，我囝个新妇，都这么孝顺，对不对？对，这灾情你看，我入来就入来啊，个用拢无要紧，对不？哈，没错。老年轻人可能受不了哈。那而且，按照书里面会怎么写？哇，这什么文化？诚实文化哈，就表示我们讲的话都很诚实。其实这个新闻案件里面，我觉得很多地方都没有道理了。第一个是说，她婆婆说要改变这个习惯嘛。对哦。问题是，本来要改变，要媳妇改变。对，她要改变媳妇的习惯。问题是说，改变习惯这件事本来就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更何况你要人家改的是从一个好习惯改成一个坏习惯，这不是很奇怪吗？这根本莫名其妙嘛。然后第二点是说，意思讲你卖我跟他健康嘛，毒品崩家，对对对，有对，就是这种感觉。叫爱情起来，你叫伊较懒惰嘞，对，很怪。然后第二件事就是说，大家网友在讨论的房子是谁的？那恭喜仔，房子是谁的？这根本就不关的。就算这处于我用租的好啊，我们假设说我去租了一个房子，然后房东跟我讲，我跟房东讲说，哎，房东，那连蓬头是坏的呢。啊，房东老公，哇，给你的苦也要用水龙头的，要洗的好啊。啊，你说我要去。因为这个不合理的事情，然后你要我去。不是，伊意思应该是讲吼，这间厝内是大家的，你着嘴塌嘞，你来爱点点啦。因为你着大人寄人篱下嘛，提老伙仔钱。是啊。无你这就无道理啊！你若是要大人的厝，你我的厝若是要让你住，我没有必要去干涉你们的生活，因为那是你们的生活品质嘛。这个当然就牵涉到我书里面提到的一件事，是说今天刚好都比较。你有摘掉，你去家己去买。对，类似这样啊，类似这样。有在条你家己买，我起码需要买你的厝呢，带条人过来也袂使。对啊，网友才会问这个问题，就是安尼嘛。对啊，拿人手短呐，对嘛？是啦，啊，我觉得我在这边很难答。我两个老的就差哎。不是，我本来以为说，我本来有今天来宾我是很好讲。这少年的都够难骑，特别个尊严，你听好不？有在条不处理？家己去买啊，有在条，一根聊聊。我无法打。你告诉几声？那我出来没有？你讲的对，我的书里面也是这样主张的。我的意思就是说，结婚本来就是说两边的原生家庭各派出一个人出来，对，你们不管是派男生女生嘛，一男一男一男一女都一样，你们组成第三个家庭，跟两边的家庭是没有关系的。可是现在的状况是什么？现在台湾的状况是两边的家庭里面是女生派了一个人到男生的家里去，
他并没有产生一个第三个新的家庭，只是在户政事务所里面那个户籍上面可能有给一个家庭啊，因为登记婚姻嘛。可是你要等到这个原生家庭，儿子的原生家庭，老公的原生家庭的爸妈全部凋零过后，他们的真正的家庭才是展现出来，就哦，这才是难倒。所以我觉得是不合理的。那所以等一下公婆哦，能够活到真健康，霸王。对对，所以，你等个当时啊？什么话？什么叫等个当时？哎不，这俩观察是得死无得老呢。这样照顾唔知。所以正在跟王姐讲的拢对，就是你若是要安尼做，你就要搬出来住。你一定要自己有经济能力。对啦。就剩那些用租出的啦，就算你是租房子，我都觉得男生女生结婚，搬出去啦，你就搬出来住，你就自己独立。但是当然有一种可能是说，你搬出来住之后，公婆嘛是赶快铁定到受洗地板，这么有可能啊。所以我就讲，今天刚好来宾里面比较没有长辈啦。啊，讲得好，讲得好，对啊，对吧？我从这一刻开始，我闭嘴。因为我知道那个气势特地帮我安排了这些，因为刚好没有长辈，因为我长辈底，我顾我用做拍摄供。我在书里面有讲一个章节，如果谁在，你会不好意思讲。这个不好说，这个不好说。比如说，他们常常讲说，结婚是两家子的事哦，不是两个人的事。大家讲公职顾问，或者公职顾问唔丢，结婚绝对就是两个人的事。是不是两家子的事？因为就算你们刚刚在提到说，哎，那个 Vivi 会跟你老公讲说，叫他去跟妈妈讲。对，那这也是你老公的事啊。这不用感谢你去承担的，你挺好意思。就算，但是我对这个，我觉得这个还是很传统的观念，就是老公去协调家里的人，然后老婆去协调家里的人。我认为不对，我认为就是两边的原生家庭，你各派出一个人来结婚，这个第三个家庭就跟双方的家庭没有关系了。不可能啊！不，这是我在推动的观念，就是那些姻亲也好，困难呐，对，不可能。但是我感觉你那是做不到，你永远，我写这本书真的就是寓意深远，就是说我想要一次解决，但我觉得这不可能。我想要尽量的推广这种想法，让大家知道说你不用去依赖你的原生家庭，你才有办法自己成立自己的家庭。那么你就可以解除掉很多婆媳问题、姻亲问题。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或者扫描 QR code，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请大家继续分享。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包含神准算命、开运商品、开运秘法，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